在深邃的北海那块遥远的土地上，那里有我们想让你看到的最深爱的地方。寒风拂过我们白色的小屋，然而阳光却常常普照在我们的屋子。韦斯特林·威尔生活在斯库德小镇，他与其他任何你知道的猫咪有所不同。他热爱音乐，心中装满了无数的歌曲。每当他快乐或者难过的时候，他都会吹口哨。有一天，他神奇地发现，他将带领他的朋友们在这个小镇上冒险。这是一个关于你可以一直信赖的友谊的故事。友谊让你微笑。这是一个有趣的故事，可以让你开怀大笑，让你的心中充满歌声。这是一个可以带你去任何地方冒险，让你面对各种各种或者可笑的恐惧的故事。但最重要的是，这是关于一只勇敢而又善良的小猫的故事。一起来了解音乐猫咪韦斯特林·威尔以及他在斯库德小镇的所有朋友，寻找你自己的神奇乐团，聆听你内心的音乐。